大家好，这里还是天阳玄机啊。我们来看这个感情线的起始阶段的位置的高低啊，来看有一些什么区别啊。如果是有困惑呢，可以看一下片头片尾，或者是关注或者私信。我们看这个感情线的起始阶段发端啊，如果是标准的感情线呢，它发端应该是介于坤宫和兑宫之间啊。坤宫呢是在小指下方水星丘的位置啊，兑宫呢就是第二火星丘啊，在这个月丘上方，这个坤宫下方啊，位于坤兑之间啊，这是比较标准的感情线的起始阶段啊，它的位置啊，表示其人呢感情均衡发展啊，内外兼顾啊，而且呢内眷妻子，孝敬父母啊，外带朋友和这个一些兄弟的哈，也是讲诚信啊。这个宽德奴仆员工，就是你这个自己啊，对员工下属的这个啊，也是比较宽容啊，比较仁慈啊。那么如果是感情线的发端呢，它起自于坤宫之内啊，像这种就有一点点啊，坤宫之内就是偏高一点点啊，在这个小指的下方啊。那么相对于对宫来讲呢，它离对宫比较远一些啊，就是它的位置比较高啊，偏高一些。那么这个就是在父母的宠爱中成长啊，尤其是最受母亲的呵护啊，往往是产生一些依赖或者是恋母情愫啊。所以说选择配偶啊，要有其母亲的一些气质或者形象啊，其人感情丰富，能够呢啊体恤配偶，特别重视家庭生活和生活的情趣啊，这是一个感情线的位置偏高啊，偏高啊。那么这个就是偏低了啊，这个标错了，应该是偏低的啊。那感情线的起端如果是在对宫里面啊，就是已经在对宫包裹的范围之内啊，这是月丘啊，这是对宫，这是坤宫，那么那就是偏低了啊。只要是感情线清晰，也表示其人感情丰富啊。除了他为了重视家庭生活之外呢，他还能够重视什么？重义轻亲呢啊。对于朋友来说比较大方，对亲戚来说比较吝啬啊，常为别人的立身处境设想啊，能够体恤别人，慷慨豪爽啊，善于应付一些社交应酬的活动啊，交友广阔。如果是说他的感情线很低很低啊，甚至已经到了智慧线这儿啊，甚至已经到了这个太阴丘，太阴丘我们说是也是前位啊，太阳丘太阴丘啊，那么也是前位，前位就是说已经到了快月丘的位置了啊，那么这个表示其人自幼缺乏父母的照顾啊，容易什么产生一些逆反的心理啊，缺乏父爱或者是母这个父亲方面的帮助教养，感情比较强烈，比较叛逆啊，所以说对待朋友特别的热情，并且呢会得到朋友的帮助而成功，大多数感情比较早熟，心灵容易空虚，容易叛逆啊。好了，有关这个手相当中的感情线的位置高低就分享到这里，这里还是天阳玄机啊，如果只有困惑啊，八字手相面向风水方面的困惑呢，可以看一下片头片尾，我们下期再见。